这里。拍谁拍谁？这站闹真侪怨妇，不是讲生肖的，较注意。是嘞是嘞。金玉，我知影你一定足怨恨我，无想要看到我。也毋过，我想要守护你向你赎罪的决心，一世人绝对袂改变。免到毕业啦，还当出来啊？你是要替陈良成来监视我的？那你拜托你较好心的无？避就避较远的，上好莫我看到，较袂我感觉插目。靖宇，我嘛是要监视你，我是惊你会拄到你无想要拄到的人，会受到伤害。伤害？我的伤害，敢毋就是你甲陈良成造成的啊？说出去啊，反正即马讲啥拢无效啊啦。啊，你也无啥物代志好通走啊。靖宇，你敢会当让我陪你？哦。奇怪呢，啊！你明明是个人形啊，代表说你情绪感官拢听无人话啊？哦，我知影啦。敢是我讲话太过歹听，所以听袂落去。哎呀，真歹势！那我对即马开始好好甲你讲话。高千雅先生，我拄则都讲过啊。我出来哦，啊，是替小雨买一挂消炎的啦。啊，今麦来家是要替伊包一挂伊爱食的点心，等伊回家。我袂要偷走呢，因为我无参就有一挂人啦，会伤害家己的亲人，甲家己的兄弟拍个半小时。我甲恁绝对是无共款的，所以你放心。我一定会等伊照顾小雨，袂放伊孤孤单单一个人去面对你，因为安尼哦会足危险的。好啦好啦，你若真正坚持要留落来，无，对即马开始麻烦你，徛较远的。啊，若无我来保证，我一定保失踪，互你找无人。麻烦你，多谢你哦。你不要跟我讲下一步，阿靖，我不准你耍靖宇。你是不行，你给我敢在伊身躯边啊？你敢跟咱李奇差？我若不跟你假死，我若不跟罗家宝，你给我出来！高靖宇，你看恁姐，不然这来重播，那是老师买给陈良成摕去做文章，安尼就砍头白刷。罗家宝，你想哪变遐尼戆啊？是安怎一拄到我的代志，你就失去理智？我无代替你为我付出啦。罗家峰，这是国国丢手，才较注重的。想哪里？你想做变安尼是无你家己。我看得出来，你对罗家峰还够有感情。要不你是安怎变把你家己变到这么苦？你想做要牺牲你家己，是做因两个。你敢袂感觉你讲这话真正是做袂见笑的啊？那不是你，我敢袂叫你欺上图片。唔通袂记的，你嘛是拿一支刀，把毒甲规身去转向凶手之一。多谢你，特别弄予你这麻烦。那安尼讲，这拢是应该做的，嘛是我心甘情愿的。靖宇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？伊那变到无度控制家己的情绪，我该大胆的报告出来。
是你要变吗？告诉兄。亲，是你哦。我也是啊。我。我是你娘。所以你等下都回去。你是我的娘。这句话我跟头一个听见的，相信你。静玉，你刚才跟我说你是发生什么事啊？是要做到这么大的雨，你还坐在这里上手？我爱你，也不过你不爱我。你爱另外一个查某囡仔，啊，不过伊阁唔肯承认伊爱伊哦。题目有够歹解，歹解到唔知是安怎才做平的咧，奶足疼，疼到无法度喘气。这个你莫阁拍啦，阁拍会受伤啦。你酒醉啊，我送你回去好无？唔爱。我想要一个人伫咧遮安静一下，你莫管我，你回去啊。哪里好？那你想要回去时阵，就跟我讲。静玉，你这个世界上，上无可能上爱你的人都是我啊！因为我不想要看到你艰苦，我看到你艰苦，我的心都对你疼。甚至比我还痛苦，我唔敢奢望你会当原谅我，也不过我希望你会当给我一个机会，当弥补你。不管我做啥，我拢愿意。这个小孙，既然你讲想要弥补我，好啊，那安尼我就亲手要甲你碎尸万段。过去你是伤天我的人，也不过现在你已经死了，以后永远永远都对我的世界里面消失去了。